作为一个纺织工人能够受到这么高的荣誉，我真的非常激动，我心里特别感动。我也觉得我们所做的事是全国的党正在做的事儿。这个奖我是替所有奋斗在各条战线的党员来领的。我自己获得这个奖量啊，我说土话吧，压根说没想到，我只是完成了自己应该做的工作，彻底的以这个勤学者往最努力奋斗，在带领群众发家致富有这三套路上再做出新不行。七一勋章获得者都来自人民，植根人民，是立足本质默默奉献的平凡英雄，他们的事迹可学可做，他们的精神可追可及。只要我这口气还在，我不会放弃每一个孩子，我能做的我不能做的我都会去做的。没得党我就没得我的一切，我觉得我只要有一口气，我都要为党为人民做应该我做的事情。以前很穷的我们国家，我是亲眼目睹的，我说那个时候我们劳动人民穿衣服都没穿，这么一个大的国家发展到现在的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好得不得了，我是非常感激我们党的伟大。你们共产党入党时绝对确实决定为人民服务，而且你还要党的信念才入党了，没有共产党就没有行政嘛。我们的党是伟大的党，正确的党，人民的党，领导我们啊，中国人民从能站起来、扶起来，一直想起来。我党龄已经这个69年，马上70年了，工作退休了。共产党员、劳动模范不退休的，为共产党奋斗终身，所以我现在还是要做。今天党员现在要很党主，为人民服务。我真心的祝愿我们的党青春永驻。对于我们年轻的党员，希望你们能接好革命的班，能把这个红旗扛下去，能把这枚奖章带下去，传承下去。